九，哎都是真的。宁威，你回去以后有什么打算？先跟陶总一起回北城，再去医院看看我母亲，然后找一个人问一些事。有需要我帮忙的地方，尽管找我。嗯。陶行若是我和阿秀的表姐，那以后宁威就是表嫂。季姐，你想到了什么？突然就笑得这么甜蜜了。嗯，没什么。对了，你之后要是对话剧感兴趣，可以随时联系这个导演。谢谢季姐，我等你录制结束，我请你吃饭吧。嗯，好啊，那我要吃你亲自下厨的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宁威，可以走了吗？来啦。季姐，作为谢礼，我再给你透露一件事吧。嗯，秦老师安慰我那天提到了你，说了一句特别甜、特别让我感动的话。啊，什么话？这我就不能告诉你了，我答应金老师的。好了，季姐，我走了。哎，哎，阿秀到底说了什么特别甜的话呀？泯然原著现代纯爱广播剧《余情可待》第二期，欢迎收听。阿秀，嗯，宁威和我说你那天安慰他的时候和他提到了我。这个宁威竟然出卖我。是吗？我不记得了。啊，真的吗？那宁威记得，我去问问宁威可以吗？那我去问问宁威怎么样。不用了，我就随口一问。你在练字吗？嗯。那要我帮你看看吗？好。我可以拿红笔标注吗？可以。你刚刚在做什么？在写人物的角色小传。哦。顾凌风给你打电话了吗？没有。魏姐说虽然季雨迷已经公开退圈了，顾导正在寻找新的人选，但是还没有回复他。这样啊。我给顾凌风打过电话，他之前问过我对人选的意见，我就推荐了你。吓死我了，我还以为你和顾导说千万别选我。阿秀，我见你炒作不够，还让你帮我开口，是不是让你为难了？但我想告诉你，我真的很想演这部电影。你不用谢我，除了你，我也推荐了别人。况且，顾凌峰没联系你，说明他也可能选择了别人。那他一定会后悔的，不到最后还是要心存希望啊。你好像开朗了不少。这个字你要写开一点才好看，而且笔画的顺序不是这样的，我写给你看啊。好。
艾特锦绣，生日快乐，送上我亲手画的礼物，画于认识的第八年，可爱。这个才艺怎么样？前分赶来，祝锦绣老师生日快乐。P.S. 我们爷爷是什么宝藏偶像啊？会唱歌，会演戏，还会画画。就是就是，我们爷爷太棒了！祝景老师和爷爷友谊天长地久。优秀粉有没有注意到季老师的微博小尾巴呀？最近锦绣超话里不是有个锦绣才艺大赛的活动吗？季老师的微博尾巴不会是在回应这个话题吧？听我的眼泪不值钱，这对 CP 太甜了。阿秀 ，CP 粉的热词已经被压下去了。好像是魏一真做的，你看我们要不要把你和季有言绑死在好朋友的关系上。阿秀，把好闺蜜的印象刻进公众心里，以后你们正常的交往就完全可以摆在明面上了。蒋姐，以后这样的新闻都先看妍妍那边的风向，我们打配合就行。你们真的和好了？没有，不过我知道你的意思了。蒋姐，你别生气，要是我又选错了，保证不在你面前哭，好不好？那你背着我哭不是让我更心疼吗？呸呸呸，什么哭不哭的，我盼着你好呢。好了，今天你生日，生日快乐，早点睡吧。谢谢蒋姐。蒋姐晚安。晚安。妍妍这条微博带的尾巴还真的像在回应长话。季幼言蹭热度也要适可而止吧，连着两次生日都蹭，真是忍无可忍。就是一而再再而三的蹭我们秀秀，秀秀能忍，秀秀也忍不了。季幼言不就是一路靠着炒作上位的吗？强势无知的粉丝，无法依靠的公司，所以过去的妍妍才会那样吧。阿秀，这个活动我们还是不要一起出席了。阿秀，礼物我不能要，对不起啊阿秀，这个周末我不能陪你了。蒋姐，让水军准备好进超话，把才艺比赛获奖的话题刷起来，我待会儿会去超话翻拍几位粉丝。感谢秀秀们的生日祝福，大家的才艺我都很喜欢，但既然是比赛，那我就全凭个人喜好任性的评选一下吧。请收到 at 的六位博主留意私信，稍后工作室会送上丰厚的奖品。最后 at 季幼言，给你发一个鼓励奖吧，不过此奖没有奖品哦。奖品，季老师实惨。季老师今晚要被柠檬围绕了。恭喜季有言喜贴鼓励奖，荣获柠檬王称号。嗯，柠檬王，这什么呀？这是谁做的表情包啊？这么多柠檬围着我，牙都要酸倒了。@季有言，给你发一个鼓励奖吧，不过此奖没有奖品哦。阿秀居然回应我了，他是在维护我。得意时看淡，失意时试图看开。阿弥陀佛。嘤嘤嘤，看不开了。不行，我要去问问阿秀，不喜欢我的话吗？季汪汪给景喵喵送的生日蛋糕不可爱吗？为什么只是鼓励奖吗？还不给发奖品？
姐，这么早？你怎么又不打招呼就发微博了？对不起，魏姐，我又忘了。昨天你给锦绣庆生的热度好不容易压下来的，你怎么睡个觉就全忘了？辛苦魏姐了，让你跟着睡不好觉。你要是真知道我辛苦，就不会总搞这些事儿了。可我昨天有提前跟你打招呼的。那是昨天的事儿了。再说了，你要不是怕锦绣再被带上热搜，会记得提前和我说？我知道错了，下次一定要记得先和我商量。哎，这次你回应的还挺好，既有热度又刷了路人好感，算是意外之喜了。都是托景老师的福。是托景老师的福，顾凌峰的助理一大早给我打电话了。怎么说？问你有没有时间面谈一下，还说如果角色合适的话，想让你一起把电影的插曲唱了，你有兴趣吗？唱歌？我竟然还有机会？幼言，你在听吗？魏姐，我感兴趣，只要顾导方便，什么时间我们都配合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要把这个好消息告诉阿秀。这么早，阿秀会不会还没起床啊？一大早，你动静这么大。啊，对不起，是不是吵到你了？所以，有什么事？顾导给魏姐打电话了，让我去试镜，可能还有机会唱插曲。那挺好的，恭喜你。阿秀，谢谢你。没有你，我一定得不到这个机会。他考虑了这么久才找你，说明你真的合适，和我没关系。况且只是试镜。看来我还是吵到你了，让你都没法把护肤乳涂匀。我帮你。你的手，不要碰我。好吧。不喜欢那幅画吗？为什么只给我鼓励奖？那你觉得应该是什么奖？我觉得应该是特等奖。特别的人难道不应该是特别的奖吗？错觉。鼓励奖最合适。哎，这是布洛芬。阿秀感冒发烧了，还是痛经？我要换衣服了。好，那我回去了。阿秀不是不痛经了，这两天也没有感冒发烧啊。哎，季姐，你怎么站在门口啊？潇潇，你过来。怎么了，季姐？我问你，景老师的生理期是什么时候？季姐，这我不知道啊，这种事你直接问景老师比较好吧。我去看看景老师啊。哎，这家伙慌什么呀？我很吓人吗？景老师，我可以和你坐一辆车过去吗？啊，季姐，那我呢？月月，你早上不是要先去一趟银行吗？对对对，我要先去一趟银行。秦老师，能不能拜托你顺路带我们季老师一起过去啊？那走吧。我打个电话，坐下一个电梯下去。秦老师，你们先去吧。月月，自己过去，注意安全。哦，好。我要怎么问阿秀关于布洛芬的事呢？
潇潇和我说，你早上神秘兮兮地问他我生理期什么时候，你问这个做什么？这个姚潇怎么什么都说呀？你别想歪了，我那不是神神秘秘，是忧心忡忡。嗯，我是早上看到你床头放着布洛芬，有点担心。阿秀，你昨天吃了止痛药，是头疼还是哪里疼？有点头疼。只是有点吗？有点神经痛，可能是之前摔伤的后遗症，遇到阴冷的天气时不时的会疼。阿秀，你就这样吃药控制吗？吹了会结冰的。啊，结什么冰？擦擦吧。啊，谢谢。对不起啊，妍妍。嗯，有些事和你没关系，我自己做的选择是我自己的问题。阿秀，走吧，出去等。恭喜各位学员成功晋级，现在让我们欢迎今天的飞行导师萧蝶导演。大家好，我是萧蝶。接下来让我们开始今天的考核，每个人有3分钟自由表演时间，把你们最想展示的东西尽全力地展现出来吧。各位老师好，我要表演的是电视剧《承诺》里女主最后留信出走的一段，请开始吧。阿晨，谢谢你这段时间的照顾。我知道你对我并没有爱情，全是因为你承诺过我父亲会照顾我而已。这13年来，我把对你的依赖错当成爱情。其实我只是害怕独自一人，害怕身边连一个对我好的人都没有。这个萧蝶，对不起，在圈内风评一直不好，我不该继续占据你。现在看顾子楠的眼神也太直白了。我走了。停，顾子楠，你怎么回事？哎，金老师，人家学员第一个上场，难免会紧张，你等人家表演完再发表意见吧。子楠，我认为你不是紧张了，而是偷懒了。从第一期到现在，坦白说，我没有看到你的进步。我是不是觉得不服气？你太依赖于技巧了，你的表演一开始确实会让人眼前一亮，可是几期看下来就会发现你演什么都是一个样，因为你表演时用的是成型的技巧，而不是雕琢过的技艺。可是这不算我的个人表演风格吗？梁老师，你觉得呢？我个人认为表演不需要风格，你能演什么像什么，不让人出戏就可以了。哼，大部分演员是有自己的表演风格的，所以才会出现有些戏像是为某个演员量身定做的一样。演员和角色是双向选择的。哦，当然不排除像我们景老师这种天才型的演员，演什么都能像什么。萧蝶最讨厌同性恋，看来他是因为阿秀支持同性恋合法，所以在故意针对他。别，放心，萧导和景老师、梁老师说的都有道理。不过，我觉得要称为风格，首先要自成一格。金老师，你觉得你自成一格了吗？没有。那苏老师和梁老师呢？没有。
惭愧啊，我这一把年纪了也做不到自成一格。子南，那你觉得你有吗？我没有。我知道了，谢谢老师们的点评和指导，我会好好反思的。嗯，所以与其说是有自己的表演风格，不如说是有自己的表演方式。风格没有好坏之分，方式就有高低之差了。小岛，你觉得呢？季老师说的有理，有机会我们私下再好好的探讨一下。先请子南下去休息，稍后公布打分情况。谢谢老师。下一位该谁了？来了来了。老师好，我是幸运的二号同学。景老师，这边还需要你补录几个镜头。没问题。你可以先到休息室休息一下，我让他们整理一下舞台。好的。刚才的事还是叮嘱一下妍妍。阿秀，妍妍，阿秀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在做什么？一会儿不是还要补录镜头吗？我好像泄密了。本来是想给你个惊喜的。惊喜？这么大个熊猫头，眼睛空洞无神，惊吓还差不多吧。是不是吓到你了？我也觉得这个熊猫布偶有点丑。你刚才说什么惊喜？你本来想做什么？唉，是我对不起大家了。今天不是你生日吗？大家准备给你一个惊喜。我本来是穿着这个熊猫服给你推蛋糕车的。有心了，谢谢大家。我会当作不知道这件事的。我本来是想和你说，萧蝶是个气量小又阴毒的人，最好和你经纪人说一声今天的事。好了，我回去了，你继续准备吧。啊，阿秀，我的头。我带走了。啊，不闷吗？有点丑，别穿了。阿秀，这是在心疼我吧？金老师，陈导说可以开始录制了。那走吧。笑笑，灯怎么灭了？可能是灯坏了，没事儿，我在呢，我们走快一点好了。嗯，看不出来，潇潇也挺能演的。啊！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景老师生日快乐，这是季老师和孩子们找我策划的一点惊喜，没吓到你吧？蛋糕是季老师特意早起做的。真的太谢谢大家了，蛋糕是自兰他们做的，我只是从旁协助而已。今天也是燕科的生日。是吗？燕科过来和我一起切蛋糕，虽然不能回家好好庆祝，就在这儿我们一起过生日。谢谢金老师。哎，我羡慕了。金老师今天太温柔了吧。我酸了。金老师，季老师说他酸了。哎呀，怎么给我宣扬出去了。金老师，燕科快许愿呀。好，燕科
来一起许愿。嗯。一如前愿，别无他求，唯愿妍妍平安喜乐，长命百岁。这时光的秋，白雾缭乱落空，不敢让你回退路轻松，恍惚谁还比较热苦，过往是此刻的序幕，感受难耐的愈合复苏。上耳朵是海一天相恋，放松你双眼，阳光包裹了世界，灵魂深处轻依偎，无话不谈的角色，我在安静等待，很值得。你是我唱作挚爱的篇幅，嘴边缱绻似墨，贪恋而清楚。爱情本是天赋，是命运交换的礼物，牵动了和人有喜乐，彼此护着深处情意味，无话不谈的角色，我在安静等待，很值得。你是我的温度，要唱作挚爱的篇幅，嘴边缱绻似墨，贪恋而清楚。爱情本是天赋，是命运交换的礼物，牵过我和人有喜乐，彼此呼求归宿。你是我的温度，要唱作挚爱的篇幅，嘴边缱绻似墨，贪恋清楚。爱情本是天赋，是命运交换的礼物，牵勾万合人有喜乐，彼此呼求。